昨天如果没有英伟达财报的炸裂表现，美股本应该被打趴在地上了。因为昨天除了财报还发生了3件事儿。先是白宫最新表态承认了通胀出现重新抬头的迹象，接着美国的劳工局公开说10月非农报告不发布了，合并11月一起在12月中旬公布。更打击的是最新的美联储会议纪要分歧较大，内部鹰派占上风，多数人认为12月不适合降息。这3条任何一条单独拿出来都足以让美股市场产生动荡。可偏偏昨天的焦点，英伟达甩出了一份逆转狂澜的财报，营收、利润、数据中心3线爆表，而且财报会上的一句话点燃了市场希望。黄老板说 AI 不是泡沫， AI 的需求正在加速。那结果3大指数集体收高，道指涨 0.1%， 标普500涨 0.38%， 纳指涨 0.59%， 科技股多数上扬。大家好，我是 Eric， 一个每天盯盘复盘大散户。今天我们聊3件事儿。第一，宏观这么差，为什么美股却走出了假装没事的行情？第二，英伟达的财报释放了什么关键信号？第三，现在这个行情到底是续命的反弹，还是下一轮大涨的前奏？首先，如果把昨晚股市的止跌回稳完全归功于英伟达，也并不准确，因为真正的支撑来自多个板块的同时走强。我们接着聊。昨天真正把市场从悬崖边上拉回来的是科技股的集体爆发，不是某一家，而是整条科技链条一起发力。最先冲出去的是谷歌， Gemini 3发布之后，市场情绪瞬间被点燃，谷歌的股价一路推到历史新高，而且它涨的不只是自己，而是直接把整个 AI 赛道的估值、预期、风险偏好整体推高了一档。不过 Google 昨晚能冲到历史新高，也不是仅靠 Gemini 3就能做到。过去几周，华尔街对它的预期其实在悄悄抬升， AI 模型迭代越来越快， TPU 生态成规模，广告恢复比预期强，云业务也在重新加速。那这些前期的蓄力昨晚都被情绪一口气点燃了。另外，巴菲特3季度新建仓 Google 也是一个催化剂。更罕见的是，昨天科技7巨头指数集体上行，不是部分反弹，而是大家一起涨，一起走强。这种整齐划一的结构性上涨，往往意味着资金重新选择了科技作为主线，而且市场情绪也向下传导到了更深的链条。最先跟上的是半导体，整个板块昨天涨了 3%。 那结合上面的几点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很清晰的信号，就是资金昨天在提前压住英伟达财报汇报，那结果就是从谷歌到芯片，从巨头到供应链，整个科技链条一起把指数拖了起来。但大家现在更关注的一定是未来的市场会怎么走，毕竟昨天的科技狂热只是暂时，所以我们目前需要警惕的其实是昨天宏观层面的突然变脸。我们接着聊。如果说昨天的科技那一波是救火队表现，而另一边昨天宏观层面就是连续吹冷风，而这些宏观动向很可能才是未来的1个月真正左右美股节奏的关键。那先看第一件事，白宫罕见的承认通胀又出现重新抬头的迹象。这句话的分量很重，因为一旦白宫主动点名通胀，美联储就没有办法继续装作情况稳定。通胀被点名就意味着美联储必须要显得更鹰，至少不可能在数据模糊的时候冒险降息。那第二件事，非农报告被取消，劳工统计局确认10月非农就业报告直接取消，与11月数据合并，在12月16日一起发布。那这就意味着12月美联储在开会时将处于缺少最关键就业数据的状态，而在这种情况下，美联储大概率会选择更保守的策略，就是宁可谨慎也不会贸然降息。那第三件事，美联储的会议纪要，昨天纪要里出现了一句非常关键的话，就是多数人认为12月不适合降息。这不是1-2个官员的声音，而是多数人。那说明内部的鹰派态度其实比市场想象的更坚硬。所以如果我们只看宏观，昨天的美股是不可能撑住的，甚至可以说单看宏观，昨晚美股应该是毫无争议的大跌，宏观在踩刹车。那接下来最关键的问题是，那市场还在靠什么撑着呢？那我们就得看一下英伟达的最新财报。英伟达的这份财报有3个核心信号，我们一个一个讲。首先，数据炸裂，全面超预期，营收570亿，远高于市场预期的551亿，数据中心收入510亿，对比去年只有300亿，几乎翻倍， EPS 增速 60% 多，毛利率虽然短暂回落，但季度指引马上只回 75%，
这些数字说明了什么？说明了 AI 投资浪潮不但没有到顶，反而正在进入第二阶段的放量期。财报的第二个看点呢，也是最关键的一点，就是 GPU 的销量加指数级的需求同时爆发。昨天财报里，英伟达反复强调一个点，就是新一代的 Blackwell 架构的云端 GPU 已经全面售罄。这句话特别重要，因为它意味着第一，训练需求还在狂飙。云厂商的 Blackwell 训练卡全部卖完，说明训练算力在持续扩容。第二是推理需求也在爆发，客户不是买一点，是在大量锁定推理卡，因为 AI 正在从实验室走向高频的使用。第三是训练加推理同时指数级的增长，因为 CFO 说了一句特别关键的话，训练与推理的计算需求都在指数级增长。那这句话的含义是 AI 的成长不再只靠大模型训练，而是推理端也进入指数级的商业化。过去一年大家担心的都是什么？ AI 是否只有算力故事？那现在答案来了，就是不是故事，而是实打实的需求，推理加训练两个端口一起爆。那再看财报的第三个关键，管理层把市场最担心的问题给灭掉了。昨天黄老板直接说了一句 AI 不存在泡沫，而且 CFO 也把路线图说得非常具体，未来几个季度 Blackwell 架构芯片的收入会超过5000亿美元，整个数据中心是万亿美元级别的中长期机会。还有一句市场最敏感的话，英伟达下一季的650亿指引不包含中国市场，那意思非常清楚，就是即便没有中国的业务，增速仍然强的离谱，后面还有巨大的上修空间。那换句话说，英伟达的财报在告诉市场 AI 的爆发不是吹出来的，是基本面在重新加速。那昨天这种宏观噪音巨大、情绪混乱的局面里面，市场最需要的就是这样一个唯一确定而且看起来越来越强的变量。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未来的市场走势会如何。那接下来的市场怎么走，就只剩下一个关键的问题，科技能撑得住多久？因为现在的行情本质就是一句话，市场在单引擎，科技在飞。科技越强，市场越不敢做空，但科技越强，也越接近一个预期峰值。所以接下来3周，或许决定行情方向的就是3道压力测试。第一道是12月9日到10日的美联储会议，白宫已经公开点名通胀有失控迹象，但偏偏这次开会，美联储又拿不到最新的就业数据，那这种情况下态度大概率会更谨慎、更偏阴。这场会议就是科技板块的第一场抗压测试。第二道是12月16日的非农，它不会影响12月是否降息，但会直接影响市场对明年降息节奏的预期。如果就业很强，意味着降息更远，科技承压；如果就业偏弱，那意味着降息更近，科技会继续撑大盘。那第三个是年末的资金调仓。美国每年到了12月中下旬，养老基金、基金公司做 Q4 业绩的机构都会做一次自然的锁利润，继续抱科技的选择。而科技现在的估值已经被抬到很高的位置了，只要资金出现一点点换仓的迹象，科技链就可能出现一波技术性的回调。所以这不是基本面出问题，而是年底天然存在的调仓压力。那把这3件事放在一起看，就会发现未来1个月的市场根本不是无脑向上冲，而是看科技能不能继续扛住这3道考验。接着说下我自己的推测。我个人推测科技股依旧会走强。首先，科技的强度远强于宏观的弱度。你看昨天的盘面，谷歌创新高，英伟达炸裂，科技全线走强。那市场真正的主线仍然是科技，宏观当然有噪音，但噪音压不住趋势。第二是降息已经不是科技上涨的必要条件。过去2周的行情已经给出了答案，美联储语气再怎么反复，科技依旧走自己的节奏。因为现在的科技靠的是实打实的业绩、需求、订单、商业化进度，不是靠政策拖着飞。第三，科技巨头是市场唯一能避风的地方。我们想一想，现在的机构还能去哪？小盘股不敢去，债不敢碰，黄金上不去，周期、消费、金融又没有持续性，那能让机构大规模持仓还能睡不着觉的，就只剩科技，尤其是 AI 龙头。第4点呢，是英伟达的这次财报就是一颗定心丸。英伟达昨天把话说得非常直接， AI 不是泡沫，是一个刚刚起步的长期周期。当科技的绝对龙头自己都敢把路线图画到几年以后，机构不可能无动于衷，这就是偏多逻辑里面最关键的一环。第5点是风险虽然存在，但不是现在会爆的风险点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你看昨天的科技巨头、半导体、AI 整体链条的表现，他们都给出了一个共同信号，就是基本面在变强。而在基本面强化的阶段，机构情绪不会主动撤退，他们只会等到真正的坏数据出来再去调整。
所以现在不是科技的顶部，而是科技重新加速的中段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所有内容。如果你想每天都把这些表面波动背后的力量看明白，记得订阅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并点赞我的视频。我们下期见。